乘坐蔚来2023次列车，前方到站苏州。我是你们期待已久的张列车长，赐予我伤口重生了温饱，疲倦的时候，棘手的时候，赐予我以后就任我挥之方遒，燃烧的天空从没有对错。你值得更好的，怎么他不为你变值得，为何不先爱自己呢？你们有喜欢的人吗？他是短发吗？他喜欢音乐吗？他在现场吗？那我大概知道他是谁了。一个从小镇走出来的青年，命运给他一点机会，他抓住了。有人说，当荧光棒变成拐杖，依然听你唱。那我们一起唱到80+，怎么样？枯叶无声，我相信你们一定会和我一样努力成为那个你想要成为的人。星空下的旅行，许愿就带着流星，把那愿望。今天我穿了一个 T 恤，是歌迷设计的哟。流淌的清澈河水，随着小雨。这个很奇怪。欢迎你到我的家旅游，可以吗？来我家，让我们给你。我听说我们收到几百件参赛的作品，一定都凝聚了大家很多的心血。现在嘛，走起慢慢路。我的星星们是最棒的，你们是第一名。